用了整整2年半，我的 Mac Mini M2 Pro 曾经是我工作室里最稳定的战友了。我曾以为至少会用5年，但最近它开始有点跟不上节奏了。在国补教育优惠、各种平台补贴的加持下，我还是忍不住剁手了，换上了全新的 Mac Studio M4 Max。性能的释放是我预期中的事情，但也有一个苹果从 M1 Mac Studio 到如今的 M4 Max 都没有解决的问题，也有我意外满意的地方，虽然不是 CPU， 也不是 GPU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鹏。浏览器标签页常年50多个，微信、飞书等好几个通讯 App 开着不关，后台还有一堆音频处理工具和各种服务。16GB 的内存早就是赤字状态了。一边查资料的时候呢，尤其是同时还要开着 Final Cut Pro 来剪片子，卡顿和报错就成了日常了。如果不怎么使用各种插件，其实还好，但一旦叠加多个轨，并处理好多个插件的话呢，卡顿是避免不了的。而且还时常会直接报错，于是我认真想了一下，不如直接一步到位，咬咬牙换了台 Mac Studio， 性能更强。最终我选择的是 Mac Studio M4 Max 36GB 加 512GB， 为什么没有升级到 1TB 等等，后面我告诉你。16GB 到 36GB 内存容量的升级，最大的感受就是多任务处理情况下不再有卡顿的情况发生。同时开启新的 App 时呢，启动的时间缩短。俗话说不服，我们跑个分。在 Geekbench 中 M2 Pro 和 M4 家族各个型号的对比，大家一定发现了，就单核来说 ，M4 的基础版就已经非常强大了，即使是 Max 差距其实也不大。对了，普通用户现在花2000多块钱就可以拿到 M4 的 Mac Mini， 非常香啊，真香！真香！作为 C 端目前最强的单核处理器，应对日常环境和轻度的一个生产力，完全是一点压力都没有啊！如果你就上网办个工，做个表格啊什么的，千万你别买 Studio， 没必要。从技术角度来看呢，我为什么要选择 Max？ 其实除了 CPU 以外，它还有一个很大的因素，就是 GPU 的核心够多，包括它的内存和 I/O 带宽也够大，非常适合苹果自家的 Final Cut Pro 剪辑来使用。最直观的导出速度上，就明显要比我的老款 M2 Pro 要快多了。还有编辑的时候加的效果加的越多， Max 的效率体现的就越明显。存储只选到 512GB， 其实还是因为我日常基本使用量也就控制在 300G 左右。之前老款的 Mac Mini 的 1TB 很多情况下都属于浪费，我大量需要存储的文件其实都放在我的 NAS 上， 512GB 的容量对我来说是足够了。自带的万兆接口跑满我家里的 2.5G 内网和2000兆的电信网络，也是驾轻就熟，没有丝毫的压力。不过呢，它的雷电5接口暂时我还没有还进去，可以发挥出它的极限。另外，在 Mac 上玩 Apple Arcade 游戏，工作之余去放松一下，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不过 Mac 目前还确实不太适合作为一个游戏平台，有游戏需求的朋友可以考虑一台游戏主机或者一台高配的 PC。而最让我额外感到满意的地方，老款 Mac Mini 不能直接的读取相机的 SD 卡，所以呢，我就外接了一个 Hub。多数情况下其实都还 OK， 但就是有时候它识别不到 SD 卡的插入，影响到我整个工作流的一个节奏。而现在的 Mac Studio 是原生，它就带有了一个 SD 卡接口，非常的稳定，插入的时候还有一点小阻尼，非常好。虽然呢，它是个不起眼的小地方，但带来的体验提升是非常有价值的。有人就会问，你说了这么多好，是不是就没有缺点？当然不是，有非常要命的地方。其实我早在 M1 Max 的时候就买过 Studio， 用了几天后把它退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不能和我的博士 C5 USB 音箱兼容，机器的 USB-A 口无法正常和它工作，没有声音，需要重新的去拔插，然后播放一首歌以后，它再次会没声音，完全不能正常的工作。想不到现在到了 M4 Max 了，苹果到现在还没有去解决这个问题。后来我在网上找到 Reddit 论坛，上面有国外的博士 C5 的用户找到了解决方法，是用 C 口连接一个 Hub 转 A 口，这样才能去解决一个问题。浪费了一个雷电5的接口，没办法。如果你也有在使用 USB 接口的外接喇叭，希望这个可以对你有所帮助。是这样，我不后悔
悔当初选择了 Mac mini， 它安静稳定，是个非常靠谱的伙伴。但如果你的需求开始突破原本的边界，想更上一层楼，那么专业的一个工作站 Studio 就是下一站。你现在用的是哪台 Mac 呢？你觉得36GB 内存对你来说是多了还是刚好？欢迎大家在留言区和我一起聊聊，也别忘记点赞和关注，我会持续分享更多精彩内容。我是小鹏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